他现在跟我睡嘛，我把女儿跟老婆睡，他跟我睡，一定要随时观察那个状态。他半夜可能会两点咳醒一次，四点咳醒一次，然后六点的时候你就自己醒来，你已经幻听了，他根本没咳，所以你就是已经有点精神耗弱。真的好像。所以在里面，季老师都被喊成老季。我说我以前眷村里面有一个爷爷，就叫老季，所以叫老季觉得非常的熟悉。其实最近真的是就是蛮。可以用焦头烂额嘛，心力交瘁，就是因为狗狗也是就是肺积水，所以每天其实在拍戏的时候也是一直拿手机看那个家里的摄影机，要看它那个躺在地上的呼吸数，就如果太快的话，它就可能开始肺积水，就要赶快要有一些急救的药，然后要送医院。所以其实就最近也忙到没有时间想太多，就只能就其实自己也轻飘飘的，因为狗狗可能随时会离开，然后但医生已经。這樣子，因为狗狗进入肺积水的阶段，就是最好就是剩一年了，那会很一年以上都是很奇迹，就是很不太容易。那心脏就是起码不要继续肥大，因为那个是小狗狗二尖瓣膜脱垂的那个问题，就你无法根治，那是遗传性的心脏病。对，然后现在就是，如果它能够一两个月才肺积水一次，那就还不错。可是如果已经到了那种每周都肺积水，因为肺积水是那种吸不到气的。然后会快晕倒那样，然后就要立刻急救，然后呢，如果到那样的状况，也许就要做一些处理，对吧？所以我其实也是一个随时在等开讲那种感觉，然后就是又不想面对，对啊，一个这轻飘飘的感觉，但你又不能不面对，你只能很正面的去，因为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遇到生离死别的，就是真的是我选择爱的一个东西，然后你有很多蓝图是跟他以后啊，爸爸那小院子要给你跑什么的，我每天再拍再累戏都会。半夜都会回去带他去跑步，然后就我们现在搬新家很大，然后一搬到新家之后，他好像等我忙完之后，然后病就发了，然后就一下就是医生说就最后阶段，就前阵子会有那种就觉得好像就这几年很白活的那种感觉，当然很负面啦，但因为你真的我，因为我第一次养的猫22岁到现在都还活着，所以我没有经历过这种宠物离开，所以我觉得我很难把它当成是宠物离开，就是它很像是你第一个拥有的女儿这样，然后我要爱你一辈子，然后可是。你却忘了它是快你7倍的速度在老化，因为它可能现在出去跑步都还是很快，然后很兴奋，可它心脏已经不行，然后半夜每天咳，它现在跟我睡嘛，我把女儿跟老婆睡，它跟我睡，一定要随时观察那个状态，它半夜可能会两点咳醒一次，四点咳醒一次，然后六点的时候你就自己醒来，你已经幻听了，它根本没咳，所以你就是已经有点精神耗弱，真的好像在照顾宝宝，就没有，那就是那像照顾重症患者。因为它咳会咳到那种小狗狗，然后咳到两三分钟、五分钟不停，然后你无能为力，只要喝点水啊，室温调一下，就随时都要看房间的温度，然后水要一直要给它喝，因为它在吃很多利尿剂啊、强心药啊，还有什么那个止咳药啊，所以你要帮助肾脏代谢。那这样一天要吃几次？两次。然后一次要吃就很多颗。就是三个合在一颗，医生会让它方便度比较好一点，不然你一次投三颗很难。就一天都要喂药两次这样子。對啊、所以就是这种轻飘飘的感觉，就是你不想它离开，可它已经告诉你说，哦，这最好就一年，所以随时会走。前阵子真的好，就现在真的好多，但前阵子真的是想到就会哭，然后我也没想过，因为我超级不会哭的人，不爱哭的人，然后就是我觉得也是一个人生对一个人生的体验。加油 ！Go fighting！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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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ighting！